嗨，大家好。我们在剪片的时候经常出现两种情况，一种是我们的影片是这么长，但是我们的音乐是这么长，对吧？那音乐太长怎么办呢？很多人就是直接在影片结束的时候把音乐卡掉，然后加一个声音的渐小。或者说第二种情况就是我们的影片有这么长，但是我们的音乐只有这么短。那很多人的处理方法呢，就是让这个音乐多重复几遍来以达到这个和影片一样的长度。但是呢，这两种方法其实都不是一个完美的解决方案，对吧？我们希望什么样的效果呢？我们希望这个音乐正好在影片结束的这个时间，这一秒结束。也就是说，我们希望这个影片的长度和音乐的长度刚刚好相等。但是想要达到这种完美的效果，想让它自然发生，几乎是不可能的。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带来一期音频的教程，来教大家如何调整你的音乐的长度到任何你想要的长度，来达到完美的效果。我是卡卡的老五。在开始之前，还请大家记得点赞、订阅，支持一下我们。这就开始。好，现在我们来到电脑上哈。今天我们要用到两个软件，一个是我们很熟悉的这个 Premiere， 我在我的频道里有做过很多 Premiere 的教学，如果大家还没有看的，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哈。那么另一个软件呢，就是今天我们要用到的。既然我们是要做音频嘛，那音频最专业的软件无疑就是这个 Adobe 的 Audition。那大家可能很多人会说我没有这个 Audition 啊，那其实如果说你订阅 Premiere 的话，那么 Audition 就是一起在一个组合套餐里全都是自带的哈，只需要在这个 Adobe 的 Cloud 里边进行安装就好了哈。因为一般 Adobe 大家买的时候都是按月的一个套餐嘛，对吧？那它下面所有的软件都是可以用的，这个就是 Audition。那大家可能会觉得啊，我没有用过 Audition 啊，这个东西是不是太专业了？其实大家完全不用担心啊，这个 Audition 非常的简单，至少今天完成今天我们这一步的操作非常的简单，大家只要跟着我，不出2分钟，大家可以搞定啊，非常的简单。好，现在我们回到 Premiere 里啊。现在时间线上呢，是我之前做过的一个羽毛球的一个宣传片哈，可以看到一共有56秒。现在我已经把这个宣传片的背景音乐全都删掉了，把所有的声音都删掉了。现在我们就来给它做一段配乐。然后我们来到浏览器上，打开 Chrome， 然后打开我经常用的这个 Envato， 然后呢，我们在下面选择 Music， 搜索一段音乐。我们来搜一个 Trailer 宣传片音乐啊，我们就下载这个第一个的吧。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宣传片有多长呢？有2分41秒。那我们的影片多长呢？有56秒，对吧？显然我们的这个音乐太长了，对吧？就正好适合我们今天的教程，我们就把它下下来，选择卡卡的老五下载。好，现在这个音乐已经下载好了，在这里我们点它解压缩。好，解压缩之后呢，我们就有了我们的背景音乐。我们把这个背景音乐转进来哈，我们打开 Premiere， 然后呢再把我们的音乐转进来。现在的音乐呢，比我们的视频长了差不多2倍，对吧？那我们如果说直接就用这段音乐呢，会是一个什么效果？我们在最后把这个音乐截断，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哎，就是这个音乐就突然停了，会特别怪，对不对？那一般来说，我们常用的一个方式就是把这个音乐做一个渐引，就是让这个音乐的声音越来越小，然后最后到没有。我们就在这个切点这个地方啊，点击这个音乐的右边会变成一个红边，然后右键，然后呢给它增加一个这个默认的转场，就是一个渐引的转场。我们现在再听一下，哎，这样就好多了，对不对？但是呢，你还是会觉得这个音乐结束的比较仓促，对吧？那我们希望的是什么效果呢？我们把这个整个音乐拉出来，我们希望的这音乐的结束的效果呢，是正好在这个音频要结束的时候，就这个画面啊要结束的最后一帧，那同时我们的声音也是最后一帧，大概在这里，我们听一下，对吧？那么现在我就来教大家怎么来做啊。首先第一步，我们来选择这段音乐啊，你看它变高亮了，对吧？然后我们来上面找到编辑。编辑下面呢，倒数第3行有一个在 Audition 里边去打开，选择这一段素材啊，只是这一段素材，点确定。这个时候它就自动弹出一个窗口啊，它就自动打开 Audition 了，对吧？你什么都不用做，它就自动打开 Audition 了。你看到现在它已经把这个音乐导进来了，对吧？自动的。然后它的长度呢是2分10多秒，对吧？我们再切回来看一下这个音乐呢，到这里。差不多2分11秒，对吧？一模一样的一个音乐，这个就是使用 Adobe 全家桶的一个好处了，就是
所有 Adobe 的内部的软件，它们之间都是在软件之间里可以直接进行关联的，和软件之间的联动非常非常的方便哈。那么我们接下来怎么办呢？我们来到这个 Audition 里边，然后呢，我们现在要新建一个类似于 Premiere 的时间线哈。我们在这个 Files 这个窗口里边点击右键，然后会新出一个 New， 对吧？在 New 右边呢有一个多轨道任务啊，我们选择这个，点击确定。点击确定之后呢，可以进入到一个任务设置的一个界面啊，这里边可以设置这个任务的一个名称，然后下面可以设置任务的这个保存的地址，我们这里就保持默认就好了哈，然后点击 OK。然后呢，现在我们就相当于新建了一个类似于 Premiere 时间线的一个多轨道的一个任务哈。然后我们现在把刚才我们导入进来的这一段音乐，把它直接拽到我们的第一个轨道上来，它会提示我们的轨道的一个这个采样率呢和我们的这个音乐的采样率不一样啊，你不用管它，你就点 OK 就行了。好，现在这个音乐就成功的转进来了，我们看一下啊，这个音乐就在它的第一个轨道里边。接下来我们选择我们导入进来的这段音乐哈，然后在左侧你就可以找到一个叫 Properties 叫属性的一个面板，如果你没有呢，你就在上面找到这个 Window， 然后在下面就有一个 Properties， 你点击它就可以找到这个窗口了哈。然后在这个属性窗口下面呢，你可以找到 Remix， 我们把这个箭头打开啊，打开，然后下面呢有一个启动 Remix 是什么呢？相当于就是重新把这个音乐进行一个混音啊。我们点击这个启动 Remix， 然后呢，这时候软件就开始自动分析你的这段音乐了哈，很快啊就分析好了。然后下面呢就出现了多了几行字哈，第一行字就是我们要用到的，就是 Target Duration， 翻译过来呢就是你想把这段音乐调整到多长的时间，我们就在这里面设置就好了，是不是非常方便哈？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影片的时长是多长时间？是56秒08哈。那我们就回到 AU 里边。把这个时间调整到56秒0，然后把后面删掉56，然后敲回车，哎，瞬间这个 Audition 就把我们的音乐变短了，有没有？我并没有进行剪辑啊，这几乎没有做任何的操作哈，它瞬间就把这个音乐调短了。我们把它放大一下，可以看到现在你可以在这个音乐上面，你可以看到很多有锯齿的地方，看1个、2个、3个、4个，对吧？这都是 Audition 自动对我们的音乐做了剪辑啊。那我们看一下它剪辑的效果怎么样，能不能听出来它做了任何的剪辑？我们来听一下啊，怎么样？效果是不是非常的不错啊？你几乎是听不出来任何有剪辑的地方，对不对？我们再听一下后面3个剪辑点，它处理的怎么样？对吧？这4个剪辑点你几乎用耳朵是听不出来任何有剪辑过的痕迹的，那它完美的就把这一段声音调整到了一个差不多现在多长时间？1分钟左右的时间啊。那这个里边呢，你看我们写的目标是56秒，但是它调整到1分钟，这个是因为音乐它是有节奏的，它是没有办法精确的，就是到具体的1秒啊，或者说半秒的时间，就是我们想要多长时间就能多长时间。那我们看一下，大概我们想要的是一个56秒左右的时间嘛。我现在看一下到56秒，在这里啊，这个音乐还是有这个波形的，对吧？说明它还在响，所以这个音乐呢，最后肯定是会比我们这影片会长一点。那怎么办呢？我们就把我们的目标的时长再缩短一点，比如说我们来试一试，我们来调成55。我们调整到55之后呢，我们来到这个56秒左右的时间码，可以看到这个波形还有一点点，但是几乎已经没有了。我们再给它调短一点试试啊，我们调到54，到54的结果是一样的啊，那我们就到52试试看。好，调整到52了之后呢，你会看到现在的波形在56秒左右的时候已经完全是0了哈，那说明这个时长跟我们的影片时长应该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接下来我们看怎么样把这个音乐导入到 Premiere 里哈，我们点击上面的这个 Multi-Track， 就是多轨道哈，然后呢选择下面有一个叫做导出到 Adobe Premiere Pro 里，我们选择这个。然后这个软件呢就自动切回到 Premiere 里了，然后它会问我们想要把这个新的这个音乐放在哪里，
它可以选择我们现有的有1、2、3、4、5个音频轨哈，然后也可以选择新建一个轨道。我一般会选择新建一个轨道，这个大家根据你的习惯来选择就好了啊。然后点击 OK 确定，然后你看下面就新导入了一个新的音乐，对吧？这就是我们刚才做好的音乐。你看目测这个时长是不是非常的完美？那我们把我们刚才这个音乐拉到后面去。好，然后把我们这个新导入的音乐呢拉上来，我们把它放大一点，然后我们来听一听哈。哎，我觉得效果非常的完美了，已经达到我们预期的效果了。可以看到，我们原来的音乐是这么长哈，现在我们经过简单的几步操作呢，就把我们的音乐几乎是一个完美的、无缝的剪辑成了跟我们影片时长几乎是一样长的一段音乐了。好，如果今天视频大家喜欢，对大家有帮助，还请大家记得点赞、订阅，多多支持，非常非常的感谢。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还欢迎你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或者加我的微信群，我的微信号就在下方的描述栏里。好，我是每周给你带来 YouTube 运营和推广干货的老吴，我们下周不见不散。